Hello，今天给大家拆一个我新挖到的法宝——立白花植时代洗衣凝珠。我愿称它为洗衣界的高级芳香疗愈师。给大家看，我一开始就是被它这个花朵一样的漂亮形状给吸引住的，但是没想到它和以前我用的那些洗衣凝珠是真的不一样。有时候忙了一天，整个人疲惫感很重，但是还有重要的事情得出门，结果还是被说状态好，穿着很精神。我觉得就是因为它洗完的衣服很有质感。摸着就是花朵般柔软的触感，闻着是森林感清香的治愈，柔加香的双重组合拳，直接让熬夜新人都看起来倍有活力，巨元气。不管是发硬到立起来的裤子，还是起球炸毛的衣服，用它洗完后都和新的一样。能洗得这么顺，可不是空口无凭的。它不仅添加了小麦蛋白精华，更有独家柔软专利科技。现在穿衣服都没有那种黏糊糊的束缚感了，气质也清爽了不少。而且它对鼻炎敏肌患者特别友好，整整7种花植鲜活成分，大自然精华成分，安全又放心，一闻就感觉到整个鼻腔到胸腔都被春日森林感的清香给洗刷通了。就是那种山茶花香和青竹幽香交融出来的丰富层次感，堪比上千的大牌香水，一洗还能直接留香30天。真的想问，现在洗个衣服都能卷成这样子吗？它这小小一颗就有足足7种功效，孩子的衣服都能放心用，什么瓶瓶罐罐的除菌液、留香珠都可以丢了。日子已经过得够复杂了，不如让洗衣服变得简单一点。为了3月春天好时节，他们家也在搞活动，就这一颗现在还不到1块钱，我直接囤了一大波，大家可别错过了。